色之得一者，天得一以清，地得一以灵，神得一以灵，国得一以盈，万物得一以生，虚妄得一以为天下正。以地之也，为天为清，将凶烈；地为灵，将凶吉；神为灵，将凶黑；国为盈，将凶吉；万物为生，将凶灭；虚妄为贵高，将凶败。我为以前为本，故以下为基。是虚妄之为高寡不公，除非以前为本来。为何？我哋所以无义，不若乐乐无定，乐乐无成。